1989年以这位 Frank Schirmer 他的生日定为世界气候病日，要唤起这个世界气候病日，唤起社会大众了解气候病或是其他刺激性的毛病，关心气候病，来照顾气候病。我们彰化基督教医院在血友病的基因治疗这一块，也是花相当大的努力，一直希望说能对血友病患能提供，除了现行健保给付的这些标准治疗以外，一个跟得上国际趋势潮流的更新更好的治疗。那目前也积极在招募受试者，那希望能够带给血友病患更多新的治疗。